宇宙漫游者漂泊了几万年，在宇宙里四处旅游，到处演讲，可哪剪彩。有一天他突然发现，他不记得自己从哪里来了，只记得是在银河系的东北部。我的理想，他们的理想，就是旋转几轮变成我们深刻的指纹，留在每个爱过的人心房里沉稳。爱过几番，恨过几轮，越仔细越疼。等了多久，忍过青春，却憎恨别人奋不顾身。我的理想是想重回家园。